而我国驻美代表萧美琴出席了美国总统拜登的就职典礼，这是台湾42年来首度正式获得邀请观礼。彭博商业周刊还把萧美琴选为是2021年8位最值得关注的人物。美国总统拜登就职大典上，驻美代表萧美琴受邀出席。这是1979年台美断交以后，我国首次获得美国官方正式邀请。I look forward to working with the next administration in advancing our mutual values and interests. 在白宫前留下影片。彭博商业周刊22号公布2021年8位最值得关注的人物，萧美琴也入列，认为她是维持美国对台湾支持的关键角色。不过，国民党立委马文君前一天在脸书质疑，台湾无法取得就职典礼邀请函出席，始终门都没有。国民党立法院党团还指控萧美琴日前宣布美国将出售智慧型水雷给台湾是假新闻，提案冻结萧美琴30%的交际费。就是需要大使返国来述职，如果他觉得不是，他就必须说清楚啊，这个就是冻结预算的目的啊。民进党阵营不能接受，指出美国参议院外交委员会主席李契第一时间在推特发文，这是1979年来的第一次，还赞许拜登新政府的邀请。萧美琴创下先例，不必争辩。萧美琴大使用一张照片，就把这一些酸言酸语、假信息。见不得台湾好的话语打回去。号称最有外交能力的国民党，已经退步为只会批评、打击前线外交人员的政党。在美国莱猪进口台湾之后，蓝绿阵营再度因为拜登总统就职正面对杠。华视新闻尹志刚、彭冠霖、张胜宏、潘建任台北报道。